来关心台南传出一个高中生伫引导熊熊出现规身躯拢咧带顶顶的症状，送病院急救了后，有关是救无回来。家属看文指出，这同学讲死者长期受到霸凌，甚至是有互人硬剪毒品。校方表示，进前拢无接到家长反映讲有霸凌的事件，目前是正在调查当中。也若捌含这个死者去救婚的两位同学，目前验到是无毒品的反应。你这小天使！一个孙过身，毋拿阿嬷食鼻痛，爸爸妈用要好的声，叫相关单位找出因囝真正的死因。反应里面有毒药物中毒的反应，对，这一点让我很有疑虑。台南一间高中的查甫学生，二是伫厝内熊熊丢起来了后，送病院急救嘛是亡生。病院甲家属讲，因囝的血内面疑似有毒品药仔的反应。家属前日访查发现讲，因囝疑似伫学校被霸凌，在学生嘛指证伊疑似被吸毒。都有长期被霸凌的事，甚至全校师生占有8、9成都知道这件事情。有听到儿子被带到厕所抢灌不明物体，甚至强迫他喝喂毒这之类的。之前学校真的都没有接获，那所以当天我们一知道家长有这样子的一个提出申请，我们就立刻通报，甚至我们就成立了我们的调查小组。家属伫网络的平台发文，呼吁各界要注意毒品危害校园，嘛希望替死者讨回公道。学校是回应讲，过去毋捌接到这个查甫学生被霸凌的真情。初步调查，死者和同学的相处真好，敢若有过一摆和查某同学和一个先摆冤家过，办到排解之后嘛解决，所有监视影像嘛交互检警。这部分已经进入司法侦办，但在行政调查部分，我们绝对会要求教育局跟校方。初步了解是，看起来是还没有很明显的外伤。初步掌握这查甫学生并无明显的外伤，检方会找时间来解剖厘清死因。学校讲，两个和查甫学生冤家学生，伫药检了后无毒品反应，学校内面嘛无涉毒的春晖辅导个案。即卖行政调查已经在进行，嘛呼吁外界理性，互司法来厘清真相。记者综合报道。